I've got the BP spirit right in my head, right in my head, right in my head. I've got the BP spirit right in my head to stay. 好，朋友们，大家好，今天2026年2月4号，所以刚那个智博团长说今天是立春哈，好，太好了，这是一个好日子。那我们就智博团长已经来到线上，我们直接邀请智博团长为大家开讲。智博，请。感谢各位伙伴哈，今天一样上线来聆听我所讲的丛林奇谈哦。首先一开始我们的主持人呢，志云团长也有在讲了哈，就是今天是一个立春的日子。那按照我们说我们台湾人好了啦，我们如果是过农民历的人，大概都会知道，事实上立春就是等于是新年到了哦。就是在24节气里面一开始的第一个节气哦，就等于说从今天开始往后，应该天气就会慢慢的回暖，然后大地会慢慢的苏醒哦，然后这些树就会开始慢慢的会有萌芽的一种现象产生哦，大地都会慢慢的苏醒然后在此先祝福大家新年快乐哦，跟大家先拜个早年，因为我已经说过了今天是立春的日子，今天事实上就是过年那如果大家如果你有去算过命也知道命理的话大家也都知道从今天开始你已经是属马了属马已经是午马就是午然后已经交替了那换句话说，有人安太岁安太岁送太岁，也有可能是在今天今天，所以说有一些宫庙如果他们执事者比较了解的话，今天大概也都会做这些祭祀那昨天的话来讲的话是尾牙就是12月16号如果我们是吃头路的，或者是你当老板的，那你大概都知道昨天要干嘛了员工应该都会很高兴因为按照习俗上来讲的话是要吃一摊尾牙宴嘛老板做东也有传说说鸡头朝谁嘛应该现在几乎这样的一个习俗大概都慢慢没有了，因为我们现在真的台湾缺工缺得很，而且是我们绝大部分的年轻人真的都希望说再找到更好的工作，反而一些比较基层的或者是比较劳累的比较脏活了我们应该说脏活都比较年轻人都比较不愿意接受那所以说我们现在外劳的人口就越来越多也很多雇主都喜欢用外劳，为什么？因为比较听话嘛那我们台湾人的话也很多老板都蛮顾忌的，就是我培养了一个人之后，以后他就是我的竞争对手这是现在普遍上感觉上社会上的氛围就是这样子好，那我们今天就正入正题今天我们要讲的这一节毛克利的大底可想而知啦大家也都知道毛克利的大底大概是谁。事实上，在丛林里面生活，只要是食肉性的动物都是敌人在那种环境里面弱强食我们人可能只是不会吃人而已，但是人与人之间，事实上也有很多很多大概利益上的各方面的这种祸害也都有了也不要说只有动物他们才会有，事实上连我们人都有所以说防人之心不可无那真的大家都希望平平安安。好，那一开始呢我在这边呢也要告诉大家因为这一篇最主要的还是在讲大概几个观点我先请问一下大家仇恨跟欢乐
你认为哪一种会存在你的记忆里面更久？哦，如果哦，如果你是一个非常正直的人，哦，一个非常正直的人，也非常有正义感的人，我相信这两种的话来讲，应该有一种会比较偏多哦，就是在你内心里面的分量就会比较沉重一点哦。那一般的话来讲的话，我认为比较容易成功的人哦，他应该都会比较惦记着他所不好的这个方面哦，不管是被欺负啦，或者是他曾经受到哪一种的伤害啊，他一定都会刻在他自己的内心里面很久很久。反而呢，欢乐呢，可能都是一时的哦。今天过了，环境变了，可能你的欢乐，你要好好的去唤醒它，好像就会比较困难一点哦。那仇恨值呢，通常都会比欢乐来得高哦。那也相同的哦，在这一篇里面啊，他就是也在告诉我们这些道理。然后呢，再加上担心和恐惧哦，哪一种会更持久？哦，担心跟恐惧哪一种会更持久？哦，因为每一个人心里面的那一杆秤都不一样哦，都不一样。那所以说也很难有一个啊准则啦。哦，就是因为每一个人成长的环境都不一样。好，那故事一开始就是毛克利呢对那一只大老虎谢汉哦，大家都奉劝他一定要留意他哦，绝对不能怎样啊就是松懈戒备哦，一定要防范嘛哦。然后呢，这个呢大家伙呢到现在还是一样虎视眈眈的盯着你哦，在观察着你哦，随时呢就要对你不利哦，所以说呢一定要提高警觉，尤其是狼母哦。朗姆呢，拉克拉拉下课了啊，拉下课。那经常呢也提醒毛克利哦，然后就跟毛克利呢面面俱到说，那个大家伙呢，在你学走路的时候，就曾经跑到我们的洞口狼洞的门口呢然后来堵你，准备要把你吃掉哦。当时你可能还小，你都还不记得，但是你的狼父呢，非常的英勇哦，就到狼这个洞口呢，去跟他对峙，然后呢，大骂他大骂他哦。那所以说呢，协汉呢，当时呢，也有一点忌惮狼父，因为大家那时候都还很年轻狼爸爸说实在，在狼族里面也算是贵族哦，所以说还是必须呢，要要礼遇于他了也不敢轻易动手然后呢，就把协汉赶走了哦。那协汉离开的时候呢，曾撂下狠话，说你就等着瞧早晚有一天呢，我一定会把它处理掉就是要把它吃掉了所以说呢，协汉呢，他的愤怒呢，到现在都未平过，都没有平息过还是呢，天天想找个机会呢，对毛克利不利想把它吃掉天天都在想这些怎样来把毛克利呢处理掉好，那朗姆呢，每次这样念毛克利每次都这样听你要知道，当妈妈人都比较唠叨都会比较在意公谁凉了那小孩子的话来讲话，都会当做耳旁风嘛然后听听就好反正也习以为常了然后呢，毛克利呢，还是要听妈妈的话总是还是会低头呢去迎吻答应妈妈我一定会小心然后呢，两三天之后就会怎样，不了了之就会忘记了这件事情但是呢，正是毛克利呢血气方刚，又是爱玩，而且呢都不把这件事情当做是一回事那所以说呢，
他在丛林里面碰到血汉的时候呢，都还是一样没有任何的戒备哦。你看这个孩子心地多么的善良哦，真的都没有那一种人家说那一种什么，幻影之心呐、哦，真的都没有哦，还是真的是很天真、很活泼哦，都不会去想说啊别人会对他怎么样哦。那包含我们现在的小孩子也都一样啊。事实上，我们也在上课的时候，或者是我们在童军录影的时候，我们也都会告诉孩子们哦，一定要当心什么，注意什么哦，也希望他们一定要听话，对吧？那有听的真的都是我们的福气呀、不听的话来讲的话，我们要想尽办法哦，看怎么样来做一个很好的防范哦。好，那血汗呢，事实上也不敢对毛克利怎么样哦，只是都会狠狠的在旁边呢瞪他一下哦，瞪他一下，然后呢也会低头哦，低头就这样走过去了。因为呢，他心里面总是在盘算哦，他怎么样才能很顺利的来把毛克利吃掉哦。那所以说呢，他就一直在想着，如果呢，如果呢，他可以结合狼族里面全部年轻哦，然后这些力壮的狼群们哦，这些年轻的狼，那怎么样来做哦？怎样来设法哦？然后就会比较容易得手。那所以说呢，邪汉呢是一个真的非常心地呢非常恶劣，而且说实在阴险狡诈哦，而且呢，他呢最主要也是观察到哦，我们狼群里面的首领阿 K 拉呢年纪也越来越大了哦，然后呢也也不像从前那样子的英勇哦神武哦，那所以说呢，他已经有点衰老，然后有点力气呢衰竭了哈、哦，那种样子都可以看得出来哦。像我们人老了，事实上也真的都可以看得出来啊，真的不像年轻人哦那么孔武有力吧哦，那种表象啊。那所以说呢，血汗呢，就知道毛克利的靠山哦，真的是已经有点松动了哈，即将了哈，即将，因为还有阿 K 拉存在着哦，守护着他嘛哦，然后呢，血汗呢，就跟着这一些年轻的狼来说了哈，如果呢你们愿意呢跟我出去打猎哦，那我就会呢把所猎到的最好的食物呢分给你们哦，只要呢你们呢愿意跟我一起去打猎哦，就这样而已哦，还没有说到毛克利哦。然后呢，这些年轻的狼呢，都会经不起他的诱惑哦，就会很高兴的跟着他走哦。然后血汗大家都知道啊，他力气很大啊，而且呢，他真的狩猎的技巧呢、本领呢，都比狼呢高出好几十倍哦。所以说呢，只要他愿意哦，带着狼群呢出去打猎，然后呢，只要血案先出手挡住了猎物哦，像是大鹿啊，或者是水牛啊，哦这一些草食性动物哦，只要他愿意一开始哦就出去追逐，然后挡在前面，然后再有十几只狼呢下来围攻哦，通常这样的猎物呢都会逃不掉，都会跑不掉哈、哦，然后呢就会被血案呢锁喉哦，咬死哦，然后再由血汗呢当然啦、大家应该都知道哦，弱强食嘛哦，当然都是血汗先吃哦，然后吃剩下的呢才会分给狼嘛，而且狼他们吃的这些东西可能也可以不费多大力气所得，所以说这些年轻的狼呢，还是很愿意哦跟着血汗
一起去狩猎哦。大家也都知道民以食为天哦，我们人也一样啊，我们工作，我们劳累，我们到底为了什么？还不是为了三餐温饱吗？为了养家活口，对吧？那相同的道理，动物它们本来就是吃饱睡，睡饱吃，吃是他们最重要的事情。有时候运气不好，搞不好一饿也好几天都没有办法吃到任何的东西。所以说，食物对动物的诱导诱因是很大的。那像我们人也一样啊，我们人像现在的诈骗也很多也相当的多，我们几乎天天都可以听得到一些啊以讹传讹的这些事实上发生的事情。那所以说，只要不要贪只要不要贪，也不要去想到说天上会掉下来大饼芝麻没有那么好看的事情嘛。如果真的有，那大家是不是日子都很好过了？那所以说贪念真的是我们人最大的诟病哦。你想要人家的，人家还真的就是有办法拐骗你让你信你为真然后你就这样子被骗了那损失就很惨重那因此呢，年轻的这些狼呢，都很愿意跟着血汗嘛那阿 K 拉呢，曾经呢，在他年轻的时候，当他是狼群的首领的时候，事实上他曾经也向全狼族的人这些狼呢宣布过郑重的告诉他们我们是狼群里面我们是丛林里面的，不是狼群里面，我们是丛林里面自由的民主，应该要保持呢最高的自尊心自尊心，而且肚子饿的时候呢，一定要靠自己的力量呢去找寻食物。如果呢力气不大不大，你单挑单打独斗那这样的胜算不大的时候，我们大家就应该怎样同心协力去围攻去围攻，甚至呢发动呢全员呢总动员大家一起来发挥那种自强而且非常迅速合作团结的那种精神力量来来达成我们所想要的猎杀的动物这样来保持我们狼族里面最高的荣誉那我相信我们人也是一样我们只要是动物都是群居的而且狼最让我们真的感佩的地方，就是他们懂得分工合作他们事实上狼群里面，他们还是真的有阶级之分谁去做什么事情，谁去怎么样大概都会有一点这样的一个身份阶级或者是说他的任务目标那我们童军也是一样，我们从小队制度里面为什么会做这样的一个角色扮演这样的一个职务安插？事实上，这些都是从狼里面来告知我们的那我们从动物上，我们可以去学习到这一些所以说我们真的是团结力量大，而且呢，为了我们自己的团体的荣誉那我们也愿意付出自己的心力尽我所能。这都是难能可贵的那所以说呢，有了这样的一个团结协作的一个默契那所以说呢，不论什么的野兽都不是我们的对手都不是我们的对手那所以说呢，千万就不要跟在猛兽的后面，其他比我们凶猛的野兽的后面，我们应该都是要靠自己唯有自己我们才能打出一片天那所以说呢，也不要去捡食这些动物这些猛兽所吃剩下来的东西来果腹
如果呢有谁这样做，哦，我们全男组呢都会感觉到莫大的耻辱。哦，那也希望呢，如果我们有这样的成员，我们一定呢要把他驱逐出去哦。下了这样的一个训示哦，这样的一个指标哦，那希望呢我们全组呢的年轻的狼，或者是不管老小哦，一定都要遵守哦。所以说呢，他曾经这样讲过，事实上整个一个丛林所有的动物们大概也都知道哦，因为阿 K 拉呢在我们丛林里面呢，他的地位也是非常的崇高的哦，所以说一定也都会相当的尊重于他。那协汉呢知道哦，也知道曾经呢阿 K 拉曾经这样讲过哦，所以说呢他就一直很想挑拨这些年轻的人，然后来对阿 K 拉呢下毒手。毕竟呢阿 K 拉已经老了哦，已经老了哦，那也真的也比较无能为力了啦，也可以这样讲哦，心有余力，力不从心嘛哦。那所以说呢，血案呢就看准了这样的一个时机哦，就尽量呢在挑拨这些年轻的狼哦，就告诉年轻的狼他们说，你们现在呢正年轻力壮啊，哦，生机活跃哦，为什么要听从呢一个老头子哦的话呢？哦，而且这个老头子呢已经快要怎样哦垂死边缘了哦，已经衰竭了哦，而且呢，你们真的是太没有胆量了哦！而且呢，我也发觉哦，你们看到那个人类的小孩哦，那个小鬼啊，哦，你们总都是头低低的哦，不敢抬起头来哦。但是你们真的忘了吗？你们有你们强壮的身体，而且你们还有锐利的爪牙哦。为什么这么害怕那个小鬼哦？你看，齐安讲的这种话哦，真的就是一直在挑拨哦，狼群里面哦，分离他们哦，分离他们哦，那还还嘲笑哦，阿 K 拉还没有，血案还嘲笑他们哦，这些年轻的人，告诉他们说，那你们的爪子是拿来盖什么用的哦？拿来当装饰品吗？哦，那这些狼呢，年轻的狼呢，真的啦，也没什么经验。当然，对于这样这么大的诱惑，食物的诱惑啊，非常的大哦，真的哦，就会有不断的啊、不一样的想法起来了哦，就会萌生了这些歹念出来哦。那甚至呢，有些狼呢，听到都很生气哦，很愤怒哦，然后呢，他们脊背的那一些毛呢，就会竖起来哦，竖起来，然后甚至呢，开始呢，张牙舞爪的哦，甚至呢，咆哮哦，就是吠了起来哦，就是动物呢，如果你有养过猫的你有养过狗的，大概你也知道哦，哎，如果两只不认识的狗，然后在街上对到的时候，说实在都会竖起毛来哦，然后做那一种很凶恶的那种表情哦。如果你有看过的话，就是类似这样子哦。他们这样听到血案的怂恿、诱惑哦、鼓吹、煽动之下哦，让他们的性情呢，真的都狂热了起来哦。这就是年轻人嘛，哦，血气方刚哦，有时候看，都这样子哦，没有经过大脑哦，然后就是听这样片面之言，然后呢就会这样子哦。好，那经由血案呢这样的一个挑拨哦，这样的一个阴谋诡计哦，那我们丛林里面那两个老师哦，事实上早就都有听听言过听言过早有言闻听其言哦。那早就发现了早就发现了血汗一直在做这些对于毛克利不利的这一些诡计哦，这一些策划。然后呢，有一天呢，
哎，下午了哈，快睡午觉了哈。那巴西拉呢就跟毛克利呢说了哈，因为毛克利就躺在巴西拉旁边啊，就跟他讲啊，哦，你最近要小心哦吼，然后呢，血汗呢打算杀掉你，哦，把你吃了吼，那你真的要很小心吼。然后这样轻轻的告诉毛克利啊，但是毛克利呢听到之后，感觉这也不是一天两天，已经听很久啦、对不对？就好像感觉无所谓啊，就在那边笑着，哈哈哈，哪有差啊？没有关系啊，哎，就等着嘛，哎呀，然后呢，毛克利呢都以为老师们都会罩着他嘛，哦，然后当然他胆子就大了，因为他有巴西啊，还有棕熊伯鲁，对吧？所以说有了靠山嘛，都会比较肆意妄为哦。我们人也一样啊，我们人一样啊。你看在家庭里面，对不对？那小孩子也知道谁是谁的靠山啊。哦，然后有什么事情的话要去找谁啊？哦，哎，通常我们小孩子也都很聪明啊，哦，也不用说毛克利了。然后毛克利就跟巴西拉讲说，全狼族都是我最好的帮手，哎，而且呢，他们都时常陪伴着我，因为我们是群体嘛，我们是群体动物啊，哦，那更何况还有你们两个老师哦，都会保护着我哦。血汗呢，真的没办法受博鲁老师呢的熊掌一击哦。他也知道，老师说实在，他的神功哦，熊掌很厉害哦，所以说呢，没有差了，不用太过于担心哦。那些年轻的狼呢，如果有人背叛呢，是他们脑子里面哦，真的太糊涂了哦，应该也不会听从邪汉的诱导哦，一气乱来哦。那所以说呢，没有差了哦，就这样告诉了哦，回复了哦，巴西拉哦，就告诉巴西拉，你放心吧，哦，真的没事啦哦。那血气方刚的毛克利呢，对于巴西拉的警告呢，就是马耳东风了哦，漠不关心哦。但是呢，巴西拉呢，身为老师哦，他还是时时刻刻呢不忘此事哦，爱徒呢，怎么不要好好的哦照料他、照顾他，对不对？哦，帮他当险哦，帮他受罪哦，几乎每一个长者都会这样子的护佑自己的孩子啦哦。然后呢，又有一天的下午哦，然后巴西拉呢又正想着要睡觉了哦。每次他们真的都是在下午、中午的时候要睡觉，动物几乎都这样，尤其是肉食性动物，几乎都是夜行动物了哈。所以说呢，他们都是几乎睡白天。但是呢，他怎么会说豹会在树下睡觉啊？这是不可思议的事情哦。书是这样写，但是我们正常的知识呢，就是常识呢，或者是我们曾经看过的这些动物星球频道这些，我们都知道豹如果睡觉的话，白天睡觉几乎都是在树上哦，不可能是在地上，因为地上的话就会变成别人的猎物了哦。那应该最好栖息的地方，一定是这个树上哦。而且豹很能爬树，而且它也很能爬高哦，甚至它都会叼着食物呢到树上去哦，藏起来哦。所以说，书里面说它是在树下乘凉哦，这真的是比较匪夷所思了哦。然后呢，哎，刚好毛克利又躺在他的旁边在睡觉哦，然后呢，就告诉他说，把眼睛张，巴西拉就告诉毛克利说，把眼睛睁开吧。然后毛克利回答说，我真的很想睡觉呢，哦，但是呢，巴西拉老师跟他说，我非常
有一件重要的事情非跟你讲不可哦。刚刚从刺猬以奇那里哦所听来的哦，以奇呢他说哦，现在哦不管是任何的动物呢，讲别人的坏话都是违反丛林规律的那讲人家的坏话是等于怎样？诽谤人家嘛所以说丛林规律里面有这样的一个规定就是不能随便讲别人的坏话别的动物的坏话那伯鲁呢跟巴西拉也都有这样教过毛克利那以奇到底讲了些什么呢？就是告诉就是好心告诉毛克利好几次邪汉是你的大敌人你真的要听得下去那这个大敌人会影响到他些什么毛克利还是不以为然还是很想睡觉眼皮都会怎样黏住，打不开你给他猜想那个情形小孩子如果真的要睡觉我可以跟你讲，也真的是很难叫得起来如果他真的是很累很累我曾经录影的时候，真的就有遇到好几次有这样的孩子他真的很晚睡，他晚上几乎睡不着，但是真的让他睡着，隔天叫他起床的时候起不来在帐篷里面真的是起不来真的是有这样的案例那所以说毛克利呢，我在猜想他应该是白天很累白天真的很累所以说那个眼睛打不开，因为他们都晚上要去怎样猎杀动物，或者是要去做一些真的对于自己有益的一些事情嘛所以说呢叫不醒，那不能睡很重要很要紧那伯鲁也知道大傻瓜连那个其他草食性动物都知道都知道奇汉即将要来猎杀捕杀吃掉毛克利这件事情那毛克利呢又想起来了也还有一只动物那就是大巴西豺狼。因为豺狼呢也皱着眉头有点恶心也说到讨厌死了，上次呢跟我说过没有毛的人的孩子是不能住在我们兽群里面的那当时呢发起火来抓住他的尾巴往那个大棕树呢丢丢丢直丢直就是给他重摔过去就对了。那我时常也在想我们丛林奇谭里面的这一只豺狼怎么有可能会出现在这样的一个动物群里面尤其我们要告诉孩子事实上动物群里面的话应该老虎跟狮子是碰不上的老虎跟狮子真的是碰不上了，因为是不搭嘎。但是如果你有狮子的话来讲，就会有所谓的豺狼那如果有老虎的地方的话，应该只有狼，没有豺狼。但是我们这个动物里面呢，我们丛林奇谭动物里面真的是很丰富了，非常的丰富但是以地缘性跟生物的生态链里面来讲有一些动物事实上是不可能可以遇得到的然后呢就告诉毛克利说这些年轻的狼即将被血汗呢煽动了那因为呢大家都知道你是人类的小孩不能让你在狼群里面生活下去所以说呢都会准备向毛克利呢采取行动那因为呢还对阿 K 拉呢有所
忌惮哦，有所顾忌了哦，因为还是很怕他嘛哦，毕竟他还是狼群的首领哦。那阿 K 拉呢，年纪也大了哦，真的也大了，也衰老了哦。那如果呢，有一天呢，阿 K 拉呢出去打猎了，打不到食物的时候，哦，他就当不了领袖了哦。那时候，哦，就会有一只年轻力壮的狼，哦，出来把他推翻掉，甚至呢，杀掉了，杀掉了阿 K 拉哦，然后呢，从阿 K 拉的手上呢接掌哦狼群里面首领的位置哦，这是一个极其重要的事情哦。但是这样可怕的事情呢，早晚有一天一定会发生哦。就这样子哦，就这样传哦，那就这样子让毛克利心里面要有所准备哦，真的也要有所准备哦，因为狼哦，狗跟狼是一样的哦，他们在小时候的年龄成长速度很快，那到了顶峰的时候，它就会持平到了老的时候，它就会衰退的很快哦。这是狼跟猫也一样哦，这样它们都是这样的一个年龄变化哦，生理变化就对了哦。好，那所以说呢，毛克利说心里面也在嘀咕的说，或许我真的是人的孩子哦，但是呢，我从小呢跟小狼们他们一起长大哦，我真的不晓得人是什么东西啦哦，我也只知道抚养我长大的是我慈爱的狼母狼母而已哦，那还有跟我作伴一起成长哦的四只狼兄弟哦，我始终认为我是狼的儿子，狼的兄弟，我喜欢在狼群里面生活哦，其他的呢，毛克利都不管哦，一样哦，我爱童军，我认为童军就是最忠诚的伙伴，而且是可以值得信赖的伙伴。我可以呢，将我的背后交给我的伙伴。诶，如果我们每个童军真的就跟狼一样，我相信我们童军应该，我们还可以再走好几百年，历久不衰。哦，那所以说我们童军运动真的是，不管是之前的世纪，或者是未来的世纪，我相信还是都一直在引领着我们全部所有的青少年哦跟儿童们哦，在这样的一个教育哦童军教育训练里面茁壮哦，然后成为健全的好公民。马克利呢，两个眼睛呢，事实上讲到这边的时候，事实上都已经有点泛泪了，想哭，就是自我感动。我相信我们每一个人也曾经有这样的经历过哦，尤其是营队的时候，我认为最成功的营队就是即将结束的时候，很多的伙伴几乎是可以含泪，那种喜悦，那种含泪的那种真情而离营的哦。我认为哦，如果你曾经有主持过，或者你曾经有这样参加过这样的一次营队，我相信它就是最成功的一个营队哦。在十几年前哦，我曾经主持过小队长训练营，我自己真的都很感动，而且我们每一个离营的孩子们都是依依不舍哦，我很感动。我到大概是民国95年吧，哦，那时候我曾经自办哦就是这样的哦小队长训练营。那我觉得那时候真的是是我办营队里面最巅峰的的时候。好，那毛克利呢，他也自行的虽然我自己的身体呢像人类，但是我相信我还是狼。因为我懂得丛林里面的规律，而且我又非常的遵守哦，而且每一只狼都是我的好朋友，而且呢，每一只狼也曾经都由他救助过、帮忙过，帮他们将他们脚蹼里面的针怎样拔出来
为他们解除了这些痛苦，也是真的帮助他们很多，他们没办法做得到，几乎都是找他来帮他们做。所以说，一个团体里面，如果你有被需要的那种价值，我相信你都会很快乐，而且你会非常 enjoy 在那里面。那所以说，我相信各位伙伴也都一样。如果你觉得童军这样的一个大环境，这样的一个人际里面，那我相信你就会很愿意为这一个团体里面来付出。所以说，丛林奇谈在这边的话讲到这里的时候，毛克利我认为讲给小狼们听的时候，或者是可以用其他的方式来引领他们，让他们对于我们团体里面的这种向心力，而且那种归属感很重要，非常非常的重要哦。好，那毛克利呢？事实上，他真的是非常讨厌人类的，而且呢，他也非常的愤怒。为什么人类会制作这些捕兽夹来猎杀他的伙伴？他的这些好友在我们前面的几个章节里面，我们曾经有讲过捕兽夹，铁的那一个捕兽夹，铁齿，所以说他真的很不愿意被他们称为他是人类的儿子，而且呢，他真的也很喜欢跟大家讲说，我就是狼的儿子，狼的兄弟，这样子的一种心情，一种心境，一种自我设立的立场，我认为也很重要。一个人的立场很重要，有时候也是要非常的表示清楚，所以说有一些人说我的底线在哪里？好，那对于毛克利的这一些想法呢，事实上巴西拉呢，真的有点感到非常的困扰，那也默默无语的呢看着毛克利为什么会是这个样子？我相信说是那种心境是不一样的哦。然后呢，过了一会儿呢，巴西拉又突然跟毛克利讲，告诉毛克利说：“来吧，你摸摸老师的下巴看看。”摸摸看，对，不用怕，你摸摸看吧。然后呢，巴西拉呢就仰着头，让毛克利去摸，刚好摸到一块下巴的地方没有毛，又有节俭然后呢，硬的跟铁一样硬的肌肉然后呢，毛克利呢，这个双手事实上真的也很厉害就摸了摸，就是摸着了摸着了。然后呢，巴西拉就跟毛克利讲了一个故事事实上，你真的不知道我们丛林所有的动物里面呢，他们也都不知道毛克利呢，这个秘密我告诉你，事实上我是在人类社会里面出生长大的。毛克利听了，哇，很惊讶而且呢，我的母亲呢，也是被人类所饲养的然后呢，结果死掉的时候呢，也是在人类的那个地方死掉的，而且那个地方呢，他还记得非常清楚巴西拉还记得非常清楚，叫做乌兹波尔王宫乌兹波尔王宫然后呢，直到现在呢，事实上我看到人类呢，我还是会非常感觉到亲切感毕竟呢，他在那边出生长大然后呢，看到人呢，真的还是会有那一种那一种依偎感，就对，因为有得吃，有得喝，然后就是人喂养长大，他们就是宠物嘛，所以说呢，真的跟毛克利的心情是不一样的一个人是到丛里面被狼养大，一个是在人类的这样的一个生活环境里面长大了所以说真的是不一样的心情所以说呢，当时呢，巴西拉呢看到狼父呢
带他来狼群里面参加团集会的时候，集会的时候，跟大家见面的时候，他在旁边那时候看到他毛克利的时候，心里面是又惊又喜，又惊又喜，那一种一瞬间那种百感交集，就是那种心境啊，不晓得怎么说才好，怎么会是这个样子就坠入到那种回忆里面，回往巴西拉就回往过去他曾经他的记忆里面的幻想中就在那边想怎么会是这个样子那时候呢，狼群里面是不愿意让你加入的还张牙舞爪的呢，真的说实在对你非常万分的排斥那他真的当时呢，他就是非常慈悲吧然后就告诉大家，然后呢告诉全长组的人然后如果他们答应了让你留下来，他愿意拿一头母牛来跟他们做交换，你的生命让你留在狼群里面那回想当时他在人类的生活里的生活环境里面，他是被铁栏关着的所以说呢，他也不晓得什么叫做草原，也不晓得什么叫做丛林一点都不清楚。然后呢，每天呢，就是在铁盘里面吃食物对于那种广阔无边的自由世界的印象一点都不知道然后呢，也就心满意足了但是呢，自从他的妈妈巴西拉他的妈妈鲍姆去世之后，剩下一个人的时候，有一天晚上他才发现到说，原来我不属于这里，我是一只黑豹所以说呢，我应该要回到丛林里面去当自由民主里面的一个成员不应该在人类的这个铁笼里面关着玩赏所以说呢，我的血液里面呢也有兽性，就涌动了起来，然后呢，就把铁锁呢怎样毁掉那把笼子呢击毁掉然后结果就逃到了丛林里面来。巴西在告诉毛克利，他曾经有这样的过往，而且他是怎么样从人类的这样的一个生活环境离开了到丛林里面来就是希望毛克利他将来如果有那么一天，应该也是要这样做你看巴西拉，你看真的是可以当老师因为他真的有先见之明应该怎么样的一种生命的归属，应该就有一定的法则了所以说呢，巴西拉呢对于人类的事情呢比任何野兽呢都还是非常清楚的人类虽然非常的狡猾阴险有胜于血汗，但是呢，他都懂得如何去应付那所以说呢，血汗看到他看到巴西拉也会怕也会怕他因为这个理由这个道理就是这样子。为什么血汗还是一样会对巴西拉非常的尊重或者是也是非常的惧怕于他因为他真的是从别的空间环境里面来到森林的所以说他的各方面的技能本领真的都很强巴西拉真的都非常的强，因为他曾经有这样的一个过往成长的一种经历过好，那巴西拉呢又说了你是人的儿子，人类的儿子，你应该就是要回到人类的社会去就像我一样我回到丛林里面来那不管大巴西怎么说他都是凭他自己，也并不是胡说的凭他自己的认知也不是胡说，也不是欺负你啦当然这样的事情呢，就可以
啊，我们还是让时间、让自然呢的趋势之下呢，啊，让野兽回到丛林，然后让人类呢回到人类社会去这样才是对的然后，如果你不愿意被老虎呢当做是老虎跟狼的点心的话，还是希望你早一点呢回去你人类的社会里面去找你真正的兄弟姐妹们告诉了啊毛克利了所以说呢，毛克利呢，真的心里面也会犯嘀咕啦自己也会想对不对？如果老师都已经这样讲了应该是很真切的话然后呢，想了想，结果毛克利又不到了半分钟眼睛呢又发出了这样炯炯有神的震慑震慑力然后让周遭的动物呢也都感觉到他可能想法真的是不一样，因为都有那种气场嘛那所以说毛克利呢，他就会想着我如果我回到了人类社会里面去，那我这些朋友们我这些朋友们这些野兽们会是怎么样想他他也很有想法更何况他在这边已经有感情了然后在这边真的也真的非常的舍不得非常的舍不得，就像我们童军也一样如果真的我们在这个环境里面，大家共同的付出，然后大家彼此的交往、付出的真情等等，你叫他离开真的他是非常非常难过的一件事情嘛对啊，而且说实在，他也会真的设法改变他自己，让大家来接受他自己来接受他，对吧？所以说，我们童军运动里面很可贵的也是在这里我们都时常说物以类聚，那大家也都会共同的去成长因为大家共患难，然后大家都在这里付出了一切，那谁肯走呢？真的除了不可抗拒的原因以外不然的话，我相信很多人参加童军之后，如果真的对我们童军的各方面都有自己的见解，或者有自己的怎样讲？我们要讲使命感嘛，因为说实在，这里面没有任何利益那所以说大家都是无怨无悔的无怨无悔的甘之如饴的义无反顾的我们就是为了这样的一个团体的荣誉、归属感价值等等所以说我们愿意留在这里。所以说讲到这一段的时候真的还是一直在强调的这样的一种态度嘛毛克利的态度。好，那狼群里面呢，大概都知道你已经长大在你还没有受到威胁之前呢，一定要想办法先干掉谁？干掉血案不要让他呢趁机行动然后呢，最担心的呢就是阿 K 拉已经年老了下次再出去打猎的时候会发生什么事情，真的都无可预知然后尤其是在他出去打猎的时候打不到猎物的时候，真的嘞，其他别有用心的狼，那一些想篡位的狼，也都会对阿 K 拉不利那所以说呢，毛克利真的你也要想办法然后还是怎么样来推举呢一个可以来领导狼群的新领袖出来，也是非常重要的一件事情所以说巴西拉呢讲到这里的时候呢，熊熊又想到想到了告诉毛克利这件事情非常非常的重要，而且呢
也可以解决很多很多的事情。你赶快偷偷的下山哦，到人类的小屋子里面去哦，人类的村庄里面的小屋子里面去看看有没有一种东西哦，这个东西呢，我们就叫它是红花。你把红花呢摘到这里来哦，摘到我们这里来哦，就会有办法。因为这个红花呢的威力呢，这个样的一个武器呢，非常非常的厉害，而且呢远超于过我们的力量哦，它跟伯鲁的力量哦。那所以说呢，这个红花呢，只要你有办法是持有它，毛克利，你将是天下无敌哦，任何野兽你都不用害怕了。好，那我们今天呢，大概就跟大家分享到这里哦。那最主要的话在最后一段哦，红花哦，红花是什么？我相信在视频的各位你们应该都知道哦。为什么巴西拉呢会请毛克利呢赶快去取到这样的一项武器哦？这项武器呢，对毛克利来讲的话，真的注意非常的大哦。那我们呢下一章节的话我们到时候我们再来探讨红花吧。好，谢谢大家哈，谢谢大家今天的聆听，感谢好，谢谢智博堂长今天再次给我们精彩的分享。那我们大家先来合影吧，大家帮忙开镜头。好，稍等我一下哦。哦，好。OK 了吗？拍照。确认一下。好，稍等一下。好，那我们就谢谢各位。谢谢观赏贝学院讲座，喜欢请按赞、订阅、分享，请给我们鼓励及支持。